这后面这些都是无人区无人住的地方了哈。哎，没得人。大家好，我现在的位置是在武隆的鲜鱼山。今天我要带大家去一个非常神秘的地方——轿子山。从这里驾车出发，大约需要2小时。我们在那个地图上看了一下，轿子山那个地方它位于仙女山整个山脉的大山最深处，里面应该还居住的有人家。今天我们将走进大山深处的人家，但是不晓得里面是一个啥子情况。一会儿我们在路上遇到老乡，我们就问一下。哎，那里有个老乡开摩托车来了，我去问看。老乡，哎，你好，老乡。我问下那个地方到轿子山还有好远呐？对了，走不来。还走着呢。轿子山是不是这个路？它属于这个地方的，这个大山的最深的地方。也不上，也差不多。那这里还要开多久啊？那你走轿子山去，没路去噻，哪个？你马路起不到噻，只是各自人走上去过。那上面还有人，还有老乡在上面坐没有？有2家。有2家。有下去1来了哈。简单和老乡交流后，我们只有继续前行。我们已经来到那个轿子山的脚下那个峡谷来了哈。家人们，我开车2个小时，已经来到了轿子山。你们看一下，我前面这个山高不高？它的下面是一个大大的峡谷，在这个峡谷下面应该还住有一户人家。我们去看一下是什么人还住在那么大的峡谷下面。走。因为那个峡谷下面我们不晓得是一个啥子情况，所以说我们都把那个车停在那个上面，然后跟那头走下去。那个地方还有好多那个厚柏树，老王你认得到不？厚柏树啊，我认得到啊。我以前不认识，就是我从乡村过后我都认识了这个。哇，你看这里真的有房子了，已经看到，已经有狗叫唤了，应该有人居住。你看一下这个地方的环境，看一下，它真的是坐在这个峡谷的中间，看到，好像一个藤椅下面哈。对头，它是三面环山。好像到这户人家那就是一个断头路了哈，公路开不走了。那个里面那些鸟儿还在唱歌哟。你发现没有？这个房子非常特殊，在这里面你看它是上面是一种盖的那种草房哈。这样的房子你应该在那些古典剧里面、那个电影里面能够看到。耶，他们那家人不缺水哟。哟，这里还有一个龙洞水哈。嗯。流这个河哪从哪里？在那个里面。我看到有老乡了。老乡，在忙啥子哦？哦，哎呦，你这个位置太特殊了，太好了哈！好美啊，你这个地方哈。哎呦，你看，山清，坐着才在这说哈，山清水秀哦。哇，你看，你在忙啥子嘛？看菜板儿。这就是菜板儿了。风筒。我都是看菜板儿。他们弄了那点儿那些竹笋还有点好哎。竹笋我看他那里晒得很多竹笋。这个地方你家人在这做呀？哦呦，你好大岁数哦60几喽。耶，我的童年呐，你60几？ 58年啊。哦，还有我那个1年的哎。没有。真的啊？那是老根儿的哈。那都是60几了嘛。啊，58年。哎呦，你做那么快呐？这个不可能的。哦，那你一个人在那做，家人呢？都是我供给。都是你客人。哦。没人家呀？没有。
这个社会没关系，说实话，非常好。里头只要有一双勤劳的手，你还为了这么多，外面那么多风筒，我看到那一些，这些又是做软了。里头，你们的工资就是这样拿起就挣起，他自己都飞起来了哈。哪有。这个山是属于仙玉山吗？属于仙玉镇嘛。仙玉山这个山，它是不是属于仙玉山的后山？对的。但你这个地方的话，在后面这些都是无人区无人住的地方了哈。没得人。都没人住。你实际上就在这么大的大山的最深的一个地方，它的底端哈，就你一个人在那做一批山。哎呦，还好哈，我看这个毛公路还修到你的这点来哈。后面是轿子山，轿子山这里面上去叫轿子山，他们说轿子山也很高，后面哈。那看筒子都看到。哦，这个地方是两脚街啊。你应该是省里养的，在这个土生土长的地方哦。好。走在这里，到处弄东西都留得个滑滑的。好。那个你反正起不完嘛。水也好哈。水也是好的。空气也好，我看你这个地方好像应该很做药材哈。你看这一槽进来，你看这好多就是厚柏树。厚柏啊，竹荷啊，党参现在少党参啦，药材反正那地方严重。我就看你也没种苞谷啊，也那些都没种哈。没有，我难过去。主要是种药材哈。那你这个地方要出去的话，如果你们走路出去没有这个毛公路，你怎么走出去？还是要跟那个路走给。那要走几个小时哦。哟，那走路就够得走诶。走几个小时？走路要走半天。走半天，走5、6个小时啊，半天。慢慢那个。哎呦，那你出去好不方便了。我从外面进来，路上你一个车辆都看不见，全是那个水坑、烂路、泥坑路。这个路下雨天进来不了，下雨天不能进来。落雨天没那个来。没那个敢开进来，全部是那种泥坑路哈。对头。那你平时很少出去老根儿？我洗漱的很。一般都出去哈。洗漱。那你一个在这里面的话，比如说你平时买油盐酱蔬菜这些，那些我们兄弟他回来都给我拉上噻。哦，你有个兄弟在外面做。我们有2、3个兄弟，那个在乌龙，那个在重庆的。哦，他们都出去做了哈。那一个也在北京的。哟，都好啊哈。走好了都不回来了。那还好，那弟兄好嘛，都好嘛。那他们进来一次都给你把盐巴呀、大米这些可能都给你多买点垃圾进来哈。